啊，你都可以收红包，你的长辈会给你红包，你的爸爸妈妈、你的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和你的亲人，你的舅舅啊、你的姑姑、你的姨妈啊，都会给你红包。啊，然后你还会穿新衣服那天啊，我们新年喜欢穿红色的衣服。这就是为什么喜欢春节。那么你们平时喜欢做什么呢？平时喜欢做什么？我喜欢唱歌。哦，你喜欢唱歌啊，哦，我也觉得你的发音好像很标准啊，就是因为你喜欢唱歌吗？那你喜欢听什么歌呢？唱什么歌？啊，你舅舅，你最喜欢哪首歌？最喜欢哪个歌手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在唱吗？就是那你最喜欢什么歌呢？还是你不想说，不想分享给大家？不想。啊，不想，对吧？好的，你的歌啊，你最喜欢。啊，那么例会呢？啊，平时最喜欢做什么，或者喜欢做什么？做饭。做饭。哦，对对对。做饭，那么你一般做什么呢？是做印度尼西亚的菜呢，还是做西餐呢，还是中餐呢？印度尼西亚的菜，哦，印度尼西亚的菜啊，那么你觉得你做的是最好的什么菜呢？我不知道。哦，因为你不知道用中文怎么说，是吗？去。哦，好的，嗯。现在该说什么呢？现在中国是春天，感觉天气很不错，这几个月都是太阳，像我们这儿，对吧？一年有四季，中国有四季，春夏秋冬。那么你们那儿呢？有哪些季节呢？也是春夏四季吗？春夏秋冬吗？季节啊，之前我们学过季节，你们那有哪些季节呢？春夏秋冬。啊，今天说那个特别的对吧？今晚的月色真美啊！之后你看了这句话，你就知道了为什么要说今晚的月色真美，就因为这个景色。有没有听过个说法，就是景色啊，不是因为它有多美，而是因为陪你陪着你啊，和你一起看的人，因为那个人，所以这个景色才美啊。如果你自己一个人去看的话，你可能不会觉得这个景色有多么的美，但是因为他来了。啊，他陪着你来了啊，你们一起来看的，所以他就觉得特别的美，然后就是一个很委婉。啊，你知道委婉的意思吗？很委婉，就是不那么直接，啊，更有礼貌的说法就是委婉。之后老师说你们就可以知道了，这个词语可以看一下，委婉啊，不那么直接，啊，更有礼貌的就是委婉。好的，那么今天到9点了，那我们就结束课程吧。啊，下次老师会给你们补两个故事，你们一定没有听过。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就结束了，再见，同学们，再见。老师再见，老师再谢谢见。老师，再见。再见，我们下个星期见，拜拜，可以离开了。